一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汁命理讲堂。今天小酱汁主要给大家讲讲身体12颗晚福制，年龄越大越有福。如果说什么样的人算是有福气的人，晚年有福气绝对是有福报的一种体现。有些人年轻的时候享受了荣华富贵，但是晚年凄凉，无人照料，或者身体不佳，甚至长期卧床等，这些都是很受罪的。毕竟人老了，很多事情身不由己，也没有精力再折腾了。而在相学中，如果身体有这些痣的人，往往在晚年都有非常好的生活。那么是哪些痣呢？今天小酱汁就和大家说说。一、下巴长痣。下巴在面相学中也称为地格，代表着一个人的子孙运、福禄运和晚年运。如果一个人的下巴长得饱满圆润或者方阔有肉的话，这种人晚福较重，晚年的生活比较幸福。若是这种下巴再长有一颗亮黑小圆的极痣的话，这种人一般做事踏实认真，头脑也非常的聪明，很有创业和经商方面的天赋，创造财富和积累财富的能力非常强，能够攒下很多的不动产，晚年有福又有钱。二、额头中央上方长痣。额头的正中部位在相学中称为天中，也称为官禄宫，代表着一个人的财运状况、祖业根基和一生的福禄状况。若是天庭部位长得饱满光洁，且正中央的少上方长有极痣的话，这种人一般头脑非常的聪明，目光长远，属于心智都非常成熟的一类人，考虑问题比较全面，也善于处理与长辈或上司的关系。祖业殷实，既能得到家中的帮助，也能靠自己的能力开疆拓土，事业财运都比较出色，一生享不尽的福禄。三、膝盖后窝长痣。腿部代表着一个人的行动力和忍耐力，而膝盖则代表着一个人的责任心。如果右膝盖长痣的话，异性缘比较差，容易晚婚，婚后生活非常的辛苦。左膝盖长痣则代表着工作能力强，人际关系好，事业上容易获得成功。若是膝盖的后窝长痣的话，这种人一般做事儿非常的踏实，而且聪明好学，理财能力非常强，年轻时便能挣下丰厚的钱财，子孙运较好，晚年富贵又幸福，一生不为钱发愁。四、背部正中长痣。在相学中，背后代表着一个人的责任担当以及承受能力，所以背部的痣大多皆为吉痣。如果一个人的后背正中央位置长痣的话，这颗痣也称为福如东海痣。长有此痣的人不仅富贵，而且还可以长寿。这种人一般心态乐观积极，做事儿认真踏实，忍耐力极强，也有着很强的责任心。从小可以得到家中的庇护，长大后可以得到贵人的相助，事业上定能有所成就，晚年能享儿女福，一生富贵。五、肚脐后方长痣。肚脐部位代表着一个人的生命健康、聪明慧和事业财运。如果一个人的肚脐正对着后腰部位置长痣的话，这颗痣也称腰缠万贯痣。长有此痣的人大多智慧较高，行动力比较强，做事精力非常的旺盛，有着很强的学习能力，心智方面比较的成熟，而且内心善良，乐于帮助他人，人缘非常的好，一生妻贤子孝，容易获得不错的收入，也容易得到他人的尊重，越来越有福。六、后肩长痣。每个人的肩膀后都有肩胛骨，在肩胛骨上有痣，说明此人的家境不错，从小便没有什么发愁的，长大之后更是能够积攒住自己的财富。后肩有痣的人非常的有担当和有责任心，这样的人为人老实诚恳，再加上有很强的责任心，在工作上认真负责，受到不少人的赏识后，在生活中也能够遇到自己的贵人。对于很多人来说，贵人都是可遇不可求的，有了他们的帮助，做起事儿来往往事半功倍，更容易获得成功。在财运方面，后肩有痣的人是非常不错的，不仅在赚钱方面有一套，而且赚来的钱不会轻易的花掉。后肩有痣的人会赚钱，也能守财，这样的人到了晚年能积攒下一笔不小的财富，可以说是越老越有钱。七、腰部长痣。
在相学当中，如果一个人的腰部的位置长有极致，更是有腰缠万贯的说法。而且通常的情况下，腰部长有极致的人，自己的身体健康，属于长寿之象。他们在事业上的能力比较强，个个都是妻贤子孝的主。而且在腰部处长有极致，此人的财运旺盛，就算是早年的运势再一般，也会有发家致富的机会。只要自己不放弃，就一定能取得成功。8. 脖子中间长痣。在现实的生活中很难看到脖子上长痣的，其实对于这种人来说，运势还是非常好的，尤其是脖子中间长痣的人，有很强的事业心和成功率。出生的环境也许并不好，但是他们能够凭借自己的努力去获得想要的成功。年轻的时候有些急躁不稳重，即使有很好的想法或者是气魄，在现实的过程中也会有很多的阻碍。脖子中间长痣的人有一个性格特点，就是不轻易放弃，因此到了中年以及以后的运势将飞速上升，名利双收，飞黄腾达。9. 嘴唇上长痣。嘴能够体现人的福禄，嘴唇有血色，嘴唇饱满，嘴型大方，这样的嘴不仅看起来就健康有魅力，而且也能反映出一个人身体和气色。好的唇形和嘴唇表现也体现着一个人口风是不是严谨，工作生活上处理问题是否做得周到细致等等。嘴唇上有痣的人，尤其是上嘴唇有痣的人，痣如果隐藏在唇纹中，若有若无，不影响嘴唇的整体美观，反而能让人一眼就被这样的嘴唇吸引，起到了强化嘴唇的效果。那么这样的痣也属于善痣。拥有这样痣的人一般都会非常会说，表达欲望很强，也善于社交沟通，但是他们该说的会说，不该说的是会点到为止的，绝对不会嘴上没有把门的，一股脑把所有的话都说出来，能分得清轻重缓急，懂得说话的艺术，知道察言观色，在表达上很有天分。这样的人不仅嘴上能说，思维意识也是超出常人的，智商卓越。因此在年轻的时候，这部分人由于心机重，看问题比较透彻，很容易在情感中表现得太过理性冷漠，可以拒绝一些人的好意，保持一定的情感距离。只有等到他们年老之后，经历了很多人和事儿之后，领悟出了生活的真谛，看开了身边的一切，变得包容接纳身边的人，才会慢慢打开心扉，迎接属于自己的新生活。因此这部分人越是年老，越是懂得珍惜生活，越是能够得到周围人的尊重，生活越是滋润踏实有福气。10. 法令纹长痣。在相学当中，若是一个人的法令纹长有极致，属于领导痣，而拥有此种极致的人，往往会在事业上拥有不错的社会地位，若是从众，必定会有不错的发展。尤其是此处的法令纹大深阔，看起来就像是一口钟一样，属于天生的上等福气相，往往会在中晚年的时候开始发达，日后帮助自己的子女更快的发达，福泽子子辈辈。11. 耳朵长痣。耳朵在面相中代表着采听宫，也是一个人福气的外在体现。耳朵有痣的人往往做事稳妥，眼光长远，头脑清晰，情商和智商都很高。这部分人从物质上来看，年轻的时候有事业心，能够为自己晚年做好充足的物质储备。从精神上来看，这部分人内心世界充盈，即便人到晚年也不会觉得空虚寂寞。从身体素质上来看，这部分人心态良好，注重养生，因此晚年的健康也是有保障的，不会出现一些大病痛的折磨，可以享受美满幸福的晚年，属于有福气的一类人。12. 鼻头有痣。鼻头有痣的人在晚年的生活之中是有更好的福气的。鼻子属于一个人的财帛宫，这个位置有痣的话，说明本主财运深厚，财气充足，一生有花不完的金钱。从小物质条件就十分优越，可以说鼻头有痣的人从小到大直到晚年也不用操心费力，只需要享受现有的物质条件，就可以生活得十分滋润，因此他们一生都不用太出力，性格上也逐渐养成了温和宽厚善良的特点，待人接物周到细致，人缘非常好。因此晚年小辈儿们
也喜欢和鼻头有痣的人在一起，陪伴他们，使得鼻头有痣的人晚年不孤独、不辛苦。对于这种人来说，晚年肯定是健康长寿，并且福气满满的。人的一生的运势好坏是需要综合分析的，其中包括很多方面，不必只看重志向，只将其作为一个生活的参考就好了。如果因为某颗痣的好坏而打乱了日常的生活，便有点得不偿失。吉痣还是凶痣吧。一、背上4个凶痣不能留。一、脊柱正中有痣。脊柱正中有痣的话，说明这类人工作能力一般，无法通过自己的努力得到理想的生活和财富。职场中，他们往往充当着无关紧要的小角色，没办法给公司带来可观的业绩收入。一旦公司出现运营危机，他们绝对是第一批下岗的员工。而且这类人还特别倒霉，总是会时不时遇到破财事件，比如说走路上丢钱，买东西被商家坑骗了等等。他们一辈子都过得紧紧巴巴，很难赚取丰厚的钱财，更没有办法实现财富自由。到了年老的时候，收入会更少，再加上体质不好，经常生病，所以肯定会陷入没钱花的窘境之中，可能需要找人借钱度日。建议这类人在年轻的时候应当努力提高自己的工作技能，这样才能在激烈的竞争中逐渐站稳脚跟。二、右肩胛骨下端有痣。右肩胛骨下端有痣的话，说明这类人偏财运势平平，哪怕付出了非常多的时间和精力，依然没办法获得可观的收入。购买的投资理财产品每次都极为谨慎小心，但还是会出现亏损。如果将全部钱财都放进银行的话，虽然不会亏钱，但收益会少得可怜。而且这类人老实巴交，特别容易相信和依赖身边的人，所以极有可能会被朋友骗钱。在与朋友合伙投资做生意的时候，到最后对方将卷款潜逃。另外，这类人六亲缘分浅薄，不但无法从父母那里得到庇佑和恩泽，相反还会被各种吸血和扒皮。小的时候，他们需要赚钱给父母，维持家里的日常开销。进入职场后，家里的兄弟姐妹会经常来家里蹭饭，还会肆无忌惮借钱，这些都会让他们出现一定的钱财损失。三、尾椎有痣。尾椎有痣的话，说明这类人不但没本事赚大钱，而且还特别喜欢挥霍，每天不管有事没事，总喜欢疯狂剁手买，到最后肯定会为自己带来严重的经济损失。他们平时很爱攀比和嫉妒，只要看了别人买了名牌包包和限量版球鞋，那么自己即便手里没钱，也会通过超前消费的方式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。而且在日常生活中，他们丝毫没有勤俭持家的理念，会随意浪费水电，出门不关空调不关灯，这样每个月肯定会耗费特别多的额外支出。所以这类人如果想要改变自己穷一生的命运，那么就要树立勤俭节约的理念，还要努力开拓赚钱渠道，不要特别懒惰。除了经营好自己的主业外，肯定也需要适当开拓副业，这样收入才会更多，生活才会变得愈发宽裕。四、脊柱周围有痣。人的脊柱是一个人的脊梁，在体相上象征一个人的事业运和正财运。若脊柱周围有痣的话，代表事业上容易受到一定干扰，且正财方面也有一定的损耗。长有此痣的人，事业及求财方面会遇到一些波折，但大体趋势还是好的，故此痣又被称为事业波动痣。另外，女性脊柱周围有痣的话，代表其爱情之路有些坎坷，其姻缘大多在外地，可能会远嫁他乡。二、背上7颗吉祥痣千万别点。一、肩胛骨上有痣。肩胛骨上有痣被称为田宅多进痣，代表着无忧无虑、自由自在。肩胛骨就是双手向肩后轻松就可以触摸到的突出位置，这种痣通常都是成对长出来的。长有这种痣的人，无论男女都可以依靠祖辈，房屋类不动产多，有一定的社会地位。最重要的是一生无忧无虑，逍遥自在。二、脖子和肩连接处有痣。脖子和肩胛骨连接位置的痣象，这里是钱财与命运的交界处，这里的痣象代表钱财会通过中间人的帮助兼到订单与业务，
在后背脖子与肩连接处有连续1颗3颗痣。长有这种痣象的人，不论男女，都是自幼聪明好学，文采出众，尤其是有侠肝义胆，不畏艰苦，一生受人敬仰。3. 肚脐后方有痣。肚脐正中后背的痣象与我们的先天智慧有关，这里是生命的关窍，这里的志向代表生命的动力和对这个世界的认知度与体验度。有此志向的人，无论男女，都是健康长寿之人。其人心地善良，乐于助人，见多识广，人缘甚佳，而且是越老越有福，妻贤子孝，受人尊敬。4. 后背腰上有痣。古时喜欢用腰缠万贯形容一个人有钱，除了是因为古代人喜欢将钱串起来缠到腰上以外，还因为腰部在相学中也代表着一个人财气和蓄财能力。如果后腰背上长痣的话，这种人大多性格沉稳大气，做事很有尺度和把握，特别沉得住气，遇事不慌乱，很有智慧，还特别善于打理钱财，天生就有很强的经商天赋，非常的善于做生意，特别的会挣钱，聚财能力非常的强。5. 背部边缘有痣。在这个位置有痣的人，其家庭运势不是很顺利，会经常和家人发生争执，中年时期性欲下降，会引发一些家庭矛盾，但是相对来说财运还是很不错的。如果保持小心谨慎的态度，那么还是会有所收获的。6. 后背左竖脊长痣。这种人是出了名的好命，大多数自小家庭环境不错，有思想有能力，目标坚定，不会做无用功。如果是男人，继承祖业就可以得到一笔不小的数目。年轻时候胆量十足，敢闯敢拼，事业有成，前程似锦。这类人能文能武，可是从事作家或者政治家的工作。这类人眼光独到，钱财不外露。如果是女人，事业上有很好的发展，是富贵命，但性格强势，喜欢控制别人的思想，做事做人比较自我，不管是婚姻上还是爱情上，容易受挫。太直率坦白，会让对方觉得不够体贴。建议可以用一些催旺婚姻的红绳来摆脱单身，找到一个能容忍你臭脾气的另一半，还可以斩断烂桃花。7. 后背脖子正中间长痣。这种人的一生可以用堪比神仙来形容，要风得风，要雨得雨。这类人大多心地善良，与人相处友好，前程无忧。如果是男人，必定是健康长寿之人。年轻时候见多识广，朋友众多，事业一般，需要等到时机。只要到了晚年，必定是突飞猛进，运势高涨，福气满满，亿万富翁相。如果是女人，性格单纯，为人大方，做事洒脱，贤妻良母一个，晚年运气很旺，儿孙满堂，妻贤子孝，衣食无忧。人一生的运势好坏是需要综合分析的，其中包括很多方面，不必只看重志向，只将其作为一个生活的参考就好了。如果因为某颗痣的好坏而打乱了日常的生活，那便有点得不偿失了。如果命运有不顺利的方面，就要从自身去找原因，不要向外抱怨。正所谓找他人的好处，打开天堂之路，认自己的过错，关上地狱之门。好了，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之命理讲堂。今天小酱之主要给大家讲讲后背有痣穷一世，背上的6颗发财痣，让你一生财运亨通。我们赶紧来看一看吧。1. 后背脖子和肩部相接处有痣，这个位置在相学中也称为命运与财运的交接点。这个部位长痣的人，命中贵人较多，在事业和生活中容易得到贵人的扶持和帮助，因此得财比较的容易。而且如果这个部位不止1颗痣，而是有1至3颗圆小的黑痣的话，这种人往往从小头脑就非常的聪慧，学习能力非常强，做事也懂得变通，长大后往往会有大出息，能够成就一番事业。中晚年时运势最好，财富和名望双丰收。2. 后背右肩胛骨下端有痣，右侧肩胛骨稍下位置长痣的话，并非全是好痣，而是有吉有凶，吉痣可旺财，凶痣则会破财。这个就需要根据痣的形状、颜色来判断痣的凶吉。
如果这里长有一颗色泽黑亮且形态圆小的吉痣的话，这颗痣就属于旺财痣。这颗痣最忌干瘪和晦暗，长有吉痣的人一般善于经营，很有经商和理财方面的天赋，而且喜欢思考和观察，善于把握机遇，往往能够获利颇丰。这种人一生大多都能够财运亨通。3、后背脊柱正中有痣，脊柱在体相中代表着支撑之意。如果一个人的背后脊柱正中部位长痣的话，这颗痣也称为贵人痣。长有此痣的人一般大局观比较强，考虑问题也比较的全面，很有领导力，而且贵人运较好，容易得到贵人的赏识和提拔，事业和财运发展自然是势不可当。而且这种人大多出身较好，对于金钱的驾驭能力也比较强，从小能够得到家中的庇护和扶持，长大能够得到贵人的相助，晚年能享子孙福，一生顺遂而通达。4、正对肚脐后背有痣，肚脐部位在相学中也称为命运的起始之源，代表着一个人的生命力和智慧。如果一个人正对肚脐眼的后背脊柱部位长痣的话，代表着健康和长寿。这种人大多比较的睿智，很有智慧，而且内心非常的善良，待人处事方面都是与人为善，因此周围的人都愿意与他们交往，人缘非常的好，凡事都懂得顾及别人的感受和想法，因此也容易获得别人的认可和尊敬。可能年轻时看着会比较容易吃亏，但是晚福厚重，能享富贵。5、后背腰上有痣，古时喜欢用腰缠万贯形容一个人有钱，除了是因为古代人喜欢将钱串起来缠到腰上以外，还因为腰部在相学中也代表着一个人的财气和蓄财能力。如果后背腰上长痣的话，这种人大多性格沉稳大气，做事很有尺度和把握，特别的沉得住气，遇事不慌乱，很有智慧，还特别的善于打理钱财，天生就有着很强的经商天赋，非常的善于做生意，特别的会挣钱，聚财能力非常的强。6、后背尾椎有痣，后背的尾椎部位的痣在相学中称为福禄痣，代表着自己的官禄运势和自身的福气厚薄。此处长痣的人大多祖业殷实，年轻时便能得到家中的庇护或者长辈的资助，所以做什么事情都比较的顺利。而且这种人大多身体素质较好，容易长寿，头脑也比较的聪慧，有着很强的观察力，眼光比较的独特，入世容易升官，经商容易发财。当然，我们除了要一世富贵之外，还要长命百岁，安心享受老了之后的生活。但是长寿这件事情不仅要看自己有没有经常锻炼身体，还要看自己的命中有没有长命百岁之命，其实这也是会影响到我们的寿命的。那么哪里长痣是寓意长寿的呢？哪里又是寓意短命的呢？下面就跟我一起来看看吧。1、长寿痣。1、肩膀有痣。肩膀有痣是一种吉痣，这种痣象的人老来发财，固然有一些辛劳，但是顽强拼搏，可以占领重要的位置，成为一种权威。他们在事业上可以成为好的指导人，以身作则，率领他人走上事业巅峰。2、鼻头有痣。鼻子是财帛宫，鼻头假如有痣的话，阐明这个人财气很足，家庭背景也很不错，而且可以有好的运势，所以这种人有很强大的才能，懂得发家致富的道理，可以有富人的风范，到老也不愁没钱花。3、嘴角右边有痣。嘴角右边长有痣的女人，主劳碌费口舌之命。长有这颗痣的女人，这一辈子心眼十分的大，而且管的事情很宽，小到一针一线，大到家里财政大权，终身疲于劳累，常常被女人称为女强者。但是他们的劳劳碌碌常常为他们的后一代来不错的福气，聚财气于家族之中。4、脚趾有痣。脚趾固然相关于整个身体来说是比你小的一局部，很多人对脚趾没有多留意过，其实脚趾的长度对运势有很大的影响，特别是女人，脚趾长的女人财运无比亨通，大多数出生在富贵殷实的家庭，对家人的喜欢，终身福禄双全，大吉大利。在婚前他们兴隆父母，在婚后他们又给老公招财进宝，荣华富贵，而他们到了暮年也是福气连连，好运不时，能够说是富贵无忧的了。5、
眉间长痣，两边眉毛之间假如长有痣，并且痣的外形比拟规则，运势是十分好的。由于双眉之间的中央也叫事业宫，掌管事业，这个中央有痣，无论是普通工作还是做生意，事业运财运都十分好，可以步步高升，平步青云，痣的颜色越深越好。6. 眉心长痣，女人假如在眉毛中间长痣，必定富贵无忧，这样的志向天生就十分可以招财，而且驱除邪物，保佑本人终身贵气满满，这样的女人终身都没有什么灾难。少年时期就开端表现得与众不同，婚后和丈夫一同运营家庭，更是顺风顺水，成为富太太的几率极高，生活富足无忧。7. 耳垂长痣，耳垂在命理上代表了一个人的财运和长命之势，假如耳垂之处长痣，必定可以在财运上得到很多收获，这样的人历来不会由于钱财的问题忧愁，而且就算当下很艰难，这种窘境也会很快消弭，得吉星护佑，这样的女人终身可以顺利安稳，子女成才较早，命中福气深沉，是少见的贵人之命。8. 肚子长痣，女人在肚子的中央长痣，特别是小腹的位置，被以为是贵气最多，这样的女人天生聪明，终身靠着本人的努力和斗争，最终过上很好的生活，不论小时分家境如何，长大之后她们必能转运成为人中龙凤，而且终身短命又多财，生长得美丽大方，终身异性缘爆表，事业爱情双双美满，非常有福气。9. 后背和后脖连接处，说到典型的长寿痣，位于后背和后脖连接处的痣就会是一颗比较典型的长寿痣象，一般会在后背和后脖连接处长有痣的人，他们本身的身体素质是极强的，这样的人他们从小就会很少生病，体质好，个子高，再加上具有超高的智慧和正义感，身上有着侠义之风，会是很受欢迎的一类人，所以他们通常都是比较长寿的。10. 后背肩胛骨位置，那种在后背肩胛骨位置上有痣的人，他们会是天生好命之人，各方面运势都发展得很不错，不管是事业、财运还是感情，都会比较平稳。当然，健康运势也是很不错的。当你拥有了足够的财力，不再用为了生计而劳走奔波的时候，在日常再多注意一些养生，那么长寿也是很自然的一件事情。11. 后背脊柱周围，要是在后背脊柱周围上长有痣的人，这种人他的健康运势是比较不错的，但是感情运势不太顺利，因为脊柱就是一个人的脊梁，从体相上象征一个人的正财运，在这个位置上长痣的人，想获得正财的道路会比较曲折，而女士这个位置长痣的话，大多会远嫁，感情道路比较坎坷，但是对身体健康并没有什么很大的影响。2. 短命痣。1. 人中有痣，但这痣是表示短命的痣。为什么这个地方的痣被认为是短命的痣？主要是人的面相学，主要是人的生殖机能之一，在这个位置有痣，表明男性和女性对这个人的生殖都不是特别健康。如果是女性的话，从青春期开始患妇科疾病的可能性很高，而且结婚后生育的问题也会困扰到这样的人，特别是在生育的时候要注意生育的安全。男性朋友也要注意这个地方有痣，不要因个人疏忽而因小失大。2. 法令纹。法令纹掌上有痣的人，有这种脸的特征的人是有损健康的，也就是所谓短命的人。一般来说，50岁之前出现法纹样的人，原本就是很辛苦的人。法令纹上有痣的话，那样的人就有可能因为长期的疲劳而生病或生病早死。所以一般法令纹上有痣的人要注意自己的健康，尽早预防不出事故，他们不应该忽视他们的健康。3. 鼻梁。鼻梁处的痣也被称为短命痣，鼻梁代表着人体的心脏部位，如果鼻梁处有痣的话，说明心脏功能不是很好，会出现一些严重的心脏疾病。拥有此痣的人平时要多关注情绪，拥有一个良好的情绪，对于身体的健康非常有好处。另外，这种人也要定期的检查心脏功能，如果发现意外情况，就需要及时治疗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记得给小酱汁点点关注和小铃铛，
小酱汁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有趣的命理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大家讲讲千年一遇，人身上的三星护体质是神仙下凡的特征。相学认为，一个人的运势会通过他们身体上的各个部位的特征反映出来。比如痣，有些痣是很特殊的。那么什么叫三星护体质呢？三星护体使指三颗痣像三角形那些连在一起，在志相学中被称为千年难得一遇的，便是三星护体质。有这样的质，相对于人的运势有怎样的说法呢？有人认为三星护体质是帝王，这种说法是真的吗？下面一起来看看什么叫三星护体质。一人身上的三星护体质代表什么？三星质在一个人的身上代表着的意思其实就是稳定，因为在物理学上，三角形是一个特别稳固的形状，世间万物都具有相通的地方。这种稳定的三角形运用到了个人的质相上，其实也是解释得通的。所以一般来说，一个具有三星质的人在运势这方面都基本上是属于特别稳定的类型。不过常有这种质相的人，不论男女，性格方面都有些孤僻，创造力强，有类似于艺术家的脾气。情况严重的人还可能出现神经质，甚出现致精神疾病，常给人阴冷之感。此人这一生会遇到较多的怪事情，不管是自己思想作祟，还是真实遇到，他们的一生注定变幻莫测。有常此质相的人就需要注意了。二、三星护体质是什么样的？一般三星质都是指三个质排列成了一个三角形的模样，这样的情况是很少见的，因为有三个直接接近就已经比较难了，同时这三个质还刚好形成了三角形，这样的状况自然更少见。三星质生长的部位没有特定的要求，不管在什么部位出现三个质形成三角形，都叫三星质。因为质一般都很少有聚合的，大多比较分散，也很少形成形状，因此三星护体质也比较罕见。三星护体质在哪里？
一、幼廉有志。幼廉有志的人是非常富贵的，这种人在早年时期可能没有显现出来，打拼的过程当中也不是很顺心，往往会错失一些良机，但是并不影响到以后的福气。尤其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幼廉有志的人会越来越顺，不仅在事业上能够取得非常好的发展，在金钱方面也有很多意外的收获，会让以后的生活得到良好的保障。幼廉有志的人福气大多在后头，尤其到了中晚年时期，常有好运加持，不管做什么事都非常顺利，生活状态也会越来越好。即便有时候遇到一些不顺心的事情，也能够很快得到解决。幼廉有志的人命中常有好运加持，到了晚年时期，生活状态富足安逸，子女常伴身边，各方面发展都让人非常羡慕。二、脖子有痣。有句老话是这样说的：左富右贵，意思就是如果一个人的脖子上有痣的话，不管是长在左边还是右边，都是非常有福气的征兆，属于大吉之象。脖子有痣的人通常来说情商是非常高的，很懂得如何去打理人际关系，在为人处事方面能够得到他人的好感，生活当中也会结识到很多贵人朋友。这种类型的人在职场上顺风顺水，一般都能得到很高的权位，不仅实现自己的人生价值，同时也会给后人子女带来很多好处。因为他们有着较高的权利，所以子女在以后打拼的过程当中会得到不少的帮助。脖子有痣的人命格是非常好的，大多会在事业上取得成功，同时家庭生活也非常美满富足。三、腿上有痣。另外，腿上有痣的人运气都是非常不错的。腿上有痣的人自身能力比较出众，独立性较强，平时不喜欢去依靠别人，不管遇到什么样的难题，首先都会自己想办法解决。这种类型的人在社交方面也是非常擅长的，虽然他们不喜欢去麻烦别人，然而在遇到困难的时候，常常会有人主动给予帮助和指点，让他们顺利度过难关。腿上有痣的人做事比较有耐心，性格坚韧，独立自强，只要是自己选择的事情，就一定会努力坚持到最后，不管遇到什么样的坎坷与磨难，都不会轻言放弃。腿上有痣的人很有事业心和打拼精神，大部分人都能够通过自己的努力在事业上取得不错的发展，并且他们对待感情的态度也很专一、认真，在经营感情方面十分用心，不易被外界的诱惑影响。大家多数人都能够与所爱之人携手走到最后，得到想要的生活与幸福。四、三星痣的特点。要符合构成三星痣的条件，前提是一定要具有3颗的数量。通常发生在人类身体或面部，但在小范围内同时出现3颗痣的可能性很少，这也是三星痣被称为千年一遇的原因。更为有特点的是，三星痣任意2颗的排列都是在一条平行线上的，而3颗痣不能都处于同一平行线上，符合这样布局的三星痣才能构成三角形。一、长有三星痣的人，一生运势平稳。长有三星痣的人，其此生各项运势都极为稳定，优势在于人不必为人生的各种未知因素带来的波折所苦，而是处处一帆风顺。如果对建筑学或数学理论有研究的人，会发现三星痣所组成的三角形极为稳定。三角形具有3个点，每一点发力都会有相对应的2个点受力，均匀受力保持了形状的稳定。这也是为什么在建筑学中将三角形视为稳定的象征，而在数学中，三角形是最为稳定形状的原因。二、千年一遇的痣，三星痣。三星痣之所以千年一遇，其可贵之处不是在于它可以帮助人兴旺某一方面的运势，比如说财运或者是官运，
而且就是它能保证这人一生的各项运势都极均衡，没有大福之兆，也没有大凶之兆，且其命中运势有突然转变的可能性非常小。长有三星制的人天资聪颖，从小在某方面不会有太高的天赋，但是各方面指标都极为平均和平衡，没有太过于耀眼之处，也没有不足之处。平稳淡泊的生活状态使他们的人生异常顺利，是让许多人羡慕的。五三星护体制的运势解析，对于个人的运势影响，三星制一般都是在稳定性这方面产生的影响会更多，所以具有三星制的人从小就各方面都是属于很平衡的类型，尤其是在身体状况和头脑这方面。所以这种人长大之后，虽然不一定辉煌腾达，但是生活一定可以过得比较好，也就是说，这种人的生活是一帆风顺的。三星护体制的人虽平凡，但其实这种安定的生活才是最难得的。不管是富人还是普通人，命运总是跌宕起伏，令人身心俱疲。可只有这种安稳的人生，才真正有种顺遂的感觉，也让人觉得生活的美好。因此不必强求大富大贵，有时候吃饱穿暖已实属不易。六、脚踏七星的含义。脚板底有七粒痣，命相上叫脚踏七星格。俗语说脚踏一星，能掌千兵。脚踏七星，掌管天下兵，天生帝王命。真正的脚踏七星皇帝命，不单纯指脚板底上有7颗痣这么简单，还要这7颗痣是按照北斗星状排列，才是紫微帝君下凡。相学里谈到，脚踏七星就是脚板上有7颗痣，有掌管天下兵，天生帝王命的说法。传说汉高祖刘邦就是脚踏七星之人。脚踏三星，相传也是星宿之命。七、脖子上的痣，在一些民俗歌谣中，对于脖子上的痣有左富右贵的说法，因此脖子上的痣作为三星护体痣之一，不管是长在左边还是右边，都对于本主的运势提升有很大的帮助作用。脖子上有痣，也被称为有大吉大利面相的一种人，这种人的好运势主要体现在官运亨通上。拥有这种痣的人大都性格圆滑，处事严谨，待人有亲和力，很适合在官场上生活。如果一个人脖子上有痣，那么在面相学中属于大吉的面相。而且这类人如果善于为人处事，喜欢掌握权力，有当官的霸气和野心的话，他们往往可以成为位高权女人有此志向，情路坎坷，波折不断，偶遇心动之人亦不敢主动追求，遗憾错过，命中注定头婚难幸福，二婚可长久，婚姻破碎，方知晓爱情真谛，苦苦寻觅，终遇良人，二婚之后备受宠爱，幸福愉悦。重，让人敬仰的人。好，身体13颗横财痣，赚钱容易，富贵到老。人人都想发大财，不过每个人的命运却是截然相反的。有些人辛苦努力工作，只能说是勉强糊口，离发财的距离还特别的遥远。但有些人命特别好，总是能够得到很多意料之外的财富，轻轻松松便能够成为有钱人，这就是所谓的横财命。那么从志向来看，身体哪些痣属于横财痣呢？今天小酱汁就和大家说说。一、发中藏痣。如果一个人的头发中间长痣的话，这颗痣长得非常的隐蔽，一般很难被发现，因此也被称为闭月羞花痣。长有此痣的人大多头脑非常的聪慧，从小家境就非常的殷实，容易得到祖上或者家中庇佑，属于天生好运的一类人。从小就比较的顺利，身边贵人比较多，横财运比较旺，挣钱比较容易。只要足够努力，必定贵不可言，而且还能够为子孙后代留下许多的财富和福利，家族繁荣，一代富过一代。二、地库有痣。在相学中，下巴称为地格，而地库位于下巴两侧稍下方的部位，属于藏金纳银之所，代表着一个人身家财富和积蓄钱财的能力。
如果一个人的地库部位长有黑痣的话，这种人大多性情温厚，待人和善大方，思想比较成熟，做事稳重而踏实，非常的有安全感和责任心，容易赢得身边人的信赖和尊重。女人有此志，旺夫生财；男人有此志，一发横财，十人九富，一生富贵无忧。3. 手臂有痣，手臂的上方外侧部位长痣的话，这颗痣也称为臂类。如果此痣上方有毛发的话，也有着铁树开花、招财进宝的说法。这种人大多行事比较的稳健，而且头脑非常的灵活，考虑问题比较的细致和全面，做事也非常的认真。无论从事什么样的工作，都能做得非常出色，一生事业顺利，非常的适合做生意。而且命中的贵人较多，容易有发横财的机会，一辈子富贵到老。4. 脚背有痣，如果脚背长痣的话，会被鞋子遮挡，也属于一颗隐痣。一般来说，脚背的痣大多都是后天长出来的痣，在相学中有着左财右官的说法，意思就是说左脚主财运，右脚主官运。左脚脚背长痣的人，一般理财能力非常的强，很有经商方面的天赋，为人处事方面非常的灵活，情商较高，非常的会做生意，容易发横财。右脚脚背长痣的话，这种人很有眼力，懂得左右逢源，个人能力又比较强，事业上的贵人较多，容易得到领导的赏识和提拔，官运亨通，容易掌权。5. 颧骨有痣，这种志向的人对于自己的事业相当重视，为了让自己能够成功而不断的付出努力，做任何事情都会相当认真的，也懂得反省自己，能在各个方面都调整好心态，所以能得到很多贵人的帮助。那平时也会给人一种很有主见的感觉，不会受到他人的影响，在事业方面一般都会成功的。虽然发财不会太早，但日后的生活还是很稳定的，能让自己手中的钱财越来越多，根本就不会有经济压力。6. 胳膊肘有痣，这类人偏财运势旺盛，即便在赚钱方面没有耗费太多的心思，也可以获取天降横财，走上人生巅峰。虽然他们花钱并不算节俭，但赚的特别的多，所以手头还是相当宽裕的。购买的投资理财产品，哪怕是稀里糊涂入手的，也不容易出现亏损，而是能够实现可观的收益。无意间入手的彩票很有可能中到头奖，从而一夜暴富，而且他们还有可能成为拆迁户，或者是从长辈那里继承到可观的遗产。所以这类人一生之中从来不会因为钱财的事情而发愁，特别的有钱。不过他们并不抠门，反倒十分的慷慨大方，到了晚年的时候还会从事公益慈善事业。但是也值得提醒的是，虽然手里面很有钱，但是在花销方面还是要张弛有度，不应当存有攀比心或是炫耀的心理，更不要将钱财都耗费在奢侈品方面。7. 眉毛中有痣，在志向学上，眉毛中有痣被称为是眉里藏珠，这类人一生衣食无忧，他们往往家庭条件很不错，父母非富即贵，他们小时候便能享受到优渥的物质生活条件。对于这类人而言，不管是赚钱的途径还是原本的根基，肯定都是普通人无法企及的。他们在父母长辈以及亲戚朋友的帮衬下，总是能够得到前沿的商业资讯，自然可以实现丰厚的偏财积累。而且这类人还拥有特别强大的人脉关系，会选择与人合伙经营副业，而且在资金方面完全不用担心，即使自己没钱，父母肯定也会给予各种帮助。这类人不但收入很多，而且对于未来人生有着明确而详细的规划。他们花钱的时候很有自己的想法，绝不会花在虚无缥缈的东西上。8. 脖子后面有痣，这类人贵人缘极为旺盛，而且人际关系和谐顺畅，在高人的指点下，他们总是能够轻而易举地发大财。而且他们本身就非常的善良，富有同情心和慈悲心，看到处于困境中的人，绝对能够及时伸出援助之手，因此他们能够不断积聚福德，在财富上能够在冥冥之中得到上天的庇佑。相对于大多数人而言，他们非常的幸运，总是能够时不时得到意料之外的财富，就连平时在外面走路捡到钱的几率都比普通人要高。但是值得提醒的是，即便很有钱，也依然要保持低调内敛，不可高调张扬或是过度炫富，这样很容易引起小人的注意。
而且在日常生活中千万不要挥霍无度，不管买什么东西，那要提前想清楚自己是否真的需要。9. 锁骨长痣。锁骨位于脖子下边2个凸起的骨头处，此处的痣是贵痣，能够锁住富贵。此痣相的人聪明灵慧，脑子灵活，能够抢占赚钱的先机，赚的比别人更多的钱财，属于典型的非富即贵。而且锁骨紧挨脖子，此处长痣有贵人相助，在关键时刻有人帮忙，有人提携，不会遭遇太大的挫折与磨难，一生遇到的好心人多，过得顺风顺水。10. 肚脐眼下方长痣。肚脐眼处的痣往往会以在肚脐眼下方的黑亮痣为福气，属于天生的吉兆，往往会有好运的缠身，一生很少会有挫折与困难，命中多半会得到贵人的提携与帮助，就算是以后有困难也不用害怕，说不定还能遇阻成祥，有意外之喜。而且这样的人天生显贵，往往会在自己所在的行业内出类拔萃，成为行业的佼佼者，收入自然也不会太差。11. 腰部长痣。在相学当中，若是在腰部的位置处长有吉痣，则会有腰缠万贯的说法，属于天生的吉兆，往往会有不错的财富，能够比一般人获得的财富会更多。所以他们个人都是一些财大气粗之人，他们会保证家庭生活过得和睦幸福，父慈子孝，则他们的事业也会比较的顺利。所谓的家和万事兴，家庭和睦的人往往自己的财富积累会非常的多。12. 鼻头长痣。鼻子主财运，而鼻头长得比较丰隆，或是鼻头肉比较多，则往往说明他们的收入积蓄也会非常的多，日后注定能够前途一片光明，赚取更多的财富积累。而且这样的人天生就是上等的福气相，自己命好有威望，会凭借自己的本事过上有钱人的生活，日后必定会赚取更多的钱，一发偏财，有中大奖的可能性。13. 耳后长痣。在相学当中，若是在耳朵后面的位置处长有吉痣，则属于典型的暗财痣，往往这样的人心智聪慧，胆识过人，往往会比较的有谋略，懂得怎么去创造更多的财富，而且他们往往会有贵人相处，一生会过得比较的顺遂，常常工作环境会比较的稳定，所以日后的发展会比较的顺利，自己依靠自己的头脑去赚快钱，赚一些巧钱，能快速的积累财富。以上这些痣，不知道屏幕前的大家有几颗呢？如果有幸能够有1颗，那么即使现在没发财，将来也会发财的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啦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记得给小酱汁点点关注和小铃铛，小酱汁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有趣的命理内容。我们下期再见。